早好，各位，在警报器的加分提示削弱了以后，现在 Sentry 的警报器 C4 套路没有以前那么无脑了，但是还是有很多方法可以让 Sentry 方便的用 C4 取得击杀。根据它所能携带的第二个道具的类型，我大概总结了4种赢取的 C4 套路。总的来说，不外乎是使用这些道具收集视觉或者听觉信息，来判断敌人进入 C4 爆炸区域的时机，然后引爆。最常见的一种仍然是警报器 C4，常见的点位，比如这里主题公园的2楼点位。经过2楼的任何炸弹点位的时候，咖啡厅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登陆区域。那咖啡馆的整个地板都是可破坏的，所以在咖啡馆的门口放上警报器。通常来说，警报器不是高价值的道具，所以一般进攻方看到了也不会浪费资源去清理它。所以我们只要站在咖啡馆周边的区域，注意听声音，只要警报器响了，直接引爆。第二种 C4 的玩法是带防弹摄像头，那非常好理解了，主要是通过看摄像头来监控很大一片区域。如果看到敌人踏上你要炸的地方，直接就在下面引爆 C4。点位来到咖啡馆3楼，我们要把摄像头放在一个相对不容易破坏的地方，比如鸡尾酒平台的墙上。放在这里可以监控整个3楼 Skyline 区域，包括新平台跳下去，以及鸡尾酒平台对面荡绳进来的情况。布置好摄像头以后，我们要到楼下做一些装修。装修的目的是为我们将来在2楼的游走提供一些便利。这里我打开了从大厅到采矿机的软墙，这样方便我们进行一个转点。前期在火车博物馆这里落位的话，我们是处在红梯和白梯这个90度夹角中间的位置，所以两边的楼梯有人 rush 的话，我们都可以过去干预的。这种玩法就比较类似女武神或者 Mozzie， 但是因为防弹摄像头只有一个，所以 Sentry 的这种玩法可以说是收集信息的效率稍微低一点，但是胜在它有副手盆可以装修。这里看到2楼大厅位置似乎有人 run 进来了，过去打他一点血量，可惜没有击杀掉。看起来2楼已经有好几个人攻上来了。听到打眼的声音，不急在这里卡好角度，注意看队友 mute 的位置，看看能不能跟他进行一个协同防守。好，逮到一个红走廊的 demos。同时看到跳了助攻加分 ，mute 把我们刚才打残的人给收掉了。那2楼击杀2个人的话，应该是可以确保2楼的控制权。看一些眼，看到新平台外面有挂绳的声音，这就体现出摄像头的好处了。视野非常开阔，可以监控很多点位的动向，而且我们哪怕看不到窗口外面挂绳的人，我们还是可以听声音来判断。好，看到电子烟应该是一个 sense， 除了电子烟呢，意思应该是想用电子烟的掩护来荡绳进平台。垂直 C4 的第3种玩法是配合铁丝网。铁丝网是非常常见的用来卡楼梯和关键的门窗的道具，比如像这样的位置 ，Dog 已经在门的另一面帮我们放了铁丝网。对手如果要通过，他可能会在门的另一侧蹲下来敲，或者是趟过去的时候会发出叫声，所以我们只需要在门的另一侧的地板下面贴上 C4， 就会听到声音直接炸就行了。但是这一回合我想要把 C4 放得更靠前一点，所以我来到大厅的这个位置。那虎穴狼巢1楼的点位，进攻方从1楼大厅 rush 进来，不是一个非常常见的进攻路线。这里只是作为一个例子给大家展示一下。像这样的 rush 路线，进攻方为了追求速度，通常是很有可能直接踩上去的。好，听到声音，好像对手是会从大厅这边进攻，注意听声音。
听了叫声、手敲的声音，直接炸死。回放给大家，回放调大音量给大家听一下。最后一种方法呢，本来是想录盾牌加 C4，用盾牌的小缝来观察信息，看到人的时候就引爆。但是因为这种玩法，盾牌的位置和 C4的位置已经基本上深度绑定，灵活性不足。如果对手不进攻这个方向的话，三取的2个道具都会浪费，所以打了很久都没有打出素材。那这一回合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听音辨位，听声音直接判断对手下包位置。来丢锤子 C4，那这种玩法因为不需要任何道具的辅助，所以不光是 Sentry， 任何有 C4 的干员都可以使用。那像这一把来到虎穴狼巢最常见的2楼点位，这个点位最常见的一种进攻和下包思路就是切开外墙，然后同时给战形室压力，把办公室的控制权拿下来以后，在办公室的短墙的后面下包。这把前期也是来到楼下做一些简单的装修工作，开一些过人洞，方便我们在楼下的转点。这回合因为队友减员太快，加上防弹摄像头一直没有拿到有效的信息，最后是在大厅听到有人下包的声音。虽然不知道他具体下包的位置，但是经过前面长时间对办公室的争夺，可以判断现在应该是好不容易拿下办公室的控制权，在默认点位下包，直接贴 C4 杀死。